兄弟们，别再幻想现在有底部给你抄底了。这一次空头的下跌可不是简单的回调，现在全面指标看向空头。昨日在跌破了69000之后，下行空间将彻底被打开，我们要抓这波暴跌的行情了。比特币昨日收线稳定跌盘，7万的关键位形成了明确的看跌吞没形态，彻底将前期这里 0.5 的关键位形成的看涨吞没形态彻底打击失败，并且日线级别中 EMA 20均线被短暂的上破之后，这里终于被再次击穿，震荡区间的短期反弹，关键阻力位附近多次测试后走入下跌，一旦在这个震荡区间底部空头回归趋势力量，基本向下就会走出大级别的砸盘行动。现在比特币的资金面已经出现了强势净流出的信号，机构和巨金在撤退，而且昨天的空头形成下行力量的突破之后，多单爆仓数据又达到高位指标，仅一波回调跌破7万就将多头打得头破血流。由此可见，比特币关键防守位7万的破位已经宣告了技术性空头趋势的回归。巨量的多头爆仓数据和持续的资金净流出，表明市场在前期7万到7万2的洗盘区间已经完成了多空转换，并且现在是在这个区间持续撤离中。好，确认好当前走势走向空头力量的回归之后，我们来看近期走势的形态。比特币在近期的走势中，这2天是走出了一个关键的 M 顶形态。M 顶的形态顶部的压力是处在7万2的附近，那么颈线的支撑是在69000的附近。那昨日这一波下跌回踩颈线之后呢，已经形成了向下的跌穿。这里得到了趋势确认跌破的走势之后，短期这里出现了一根反抽的阳线，但是短期这根反抽阳线上影线较长，还会给到空头反弹入场的机会。69000的颈线作为这里 M 顶形态的最后一道防线，上方7万2的顶部压力是在这段震荡行情的区间形成了多次的测试，并没有向上突破站稳的迹象。那目前这里的趋势69000的颈线就作为这里 M 顶形态的最后一道防线，只要在今日的这个区间波动中站不回这个颈线位置，就证明前期超跌以后调整的反弹动能被彻底击败。尤其可以从这个 M 点的形态来看，7万2从震荡区间的顶部压力再次变成强制阻力，压制区间也从7万2下降到了7万的位置，短期内这些反弹的结构已经被破坏，市场是再度进入跌后调整的下行空间中。那接下来我们就关注 0.5 到 0.382 这个区间的任何反弹中，只要没有呈现冲量的反弹回归7万的价格以上，那么这个区间都会带来右侧看空信号。再看昨日在跌破7万这里下方的成交量呈现，昨日这里的跌破成交量是高于平均量能线，关键位附近的跌破伴随着后方的明显成交量放大，可以说在7万附近形成的跌破不是自然回调，而是机构级的抛售。随后虽然带动了部分的反弹量能出现，但是可以看出这里不是入场，是极限出货。比特币自前期7万6的高位形成了下跌势能之后，这里就走出了一段清晰的下降通道线。从这段通道的形态来看，这里的下降通道短期形成了反弹突破，最终又被快速的拉了回来，现在的趋势又回归到了下降通道内部。从技术分析中来看，这里是被称为诱多式的反弹，下降通道内的假突破这种走法对于散户看涨的杀伤力是极大的，因为它专门在通道顶部的突破去猎杀以为在熊市震荡中走出了下降通道顶端的突破是短期趋势的反转，那么这个区间给予抄底和最多的散户基本会被猎杀完毕。尤其是在前几日受到突发消息面的影响，这里在突破顶端通道的时候，伴随着下方天量的成交，而且在后续的回踩是在这个通道中轨并没有形成下破，中轨位置附近迎来了一波短暂的支撑，然后再次开启了向上的短期反弹。很多兄弟们以为比特币涨了一下，回踩还受住了支撑，然后再加上后续的突破，走出了这里短级别图中的微反形态。
就以为行情在突破了这里的下降通道之后，行情就会快速去突破上方72000的压力了。但实际在这种下降通道中的走势，微反的走法反而破坏性更强，因为在最后的突破过程中是快速消耗了最后的做多动能，在这里反弹之后突破又回落的过程中，通道外部这些位置70000到上方72000的区间又形成了新的追多套牢盘，前期这里突破上轨的放量呢，反而形成了新的成交量堆积，这些筹码呢将在未来会成为反弹的强阻力。现在当通道顶端的这一轮假突破被确认之后，技术面已经跌穿了70000的关键位置，那么现在的结构已经又重新转换空头，下方这个区间会加剧整个抛压的迹象。现在比特币是持续走在69000的附近调整，在昨天的跌势中，市场目前是进入了短暂的喘息和修复阶段。那关于接下来的操作的话，建议你紧盯2个区间。目前第一目标的关键支撑，我们就去看 0.5 的关键位到前底这个位置67500的附近，也就是说现在的第一支撑目标只能去看68000到67500的附近，这是近期的低点，也是多头大量头寸累积的最后防线。如果这个位置被放量跌破，下行的空间就会进一步打开至这里 0.618 前期66000附近的底位。而现在在这个区间的调整上方的阻力的话，我们就去看这根线的前高位置69500到70000这里的强阻位。昨天跌破的平台下沿现在已经转为强阻力区间，除非现在在这个区间的波动价格能够去放量重新站回70000的上方，否则日内反弹中任何反弹来到69500附近受到阻力，都会被视为在这个区间反弹接空的机会。所以今日比特币的操作思路很清晰，如果在这个区间反弹受阻，我们就顺势看空，如果能够去跌破前底这个位置67500，我们就去看右侧的信号顺延借空。好，我们再来看以太坊今日的分析。以太坊在这里跌破了2100的位置之后，已经是测试到前底的位置，这里2030的附近。随着在跌破2100的关键位置之后，这里的反抽高点在形成不断的下移。那么今天我们除了关注现在的行情能不能反弹回到2100的位置，给到受阻高位的看空机会以外，还要去关注在这里的位置2050附近的支阻互换区间能不能再度形成向下的跌破。以太坊现在的趋势在日线盘面中空头势能一直是很明显的，这里昨日收线一根超大阴线就填补了前面几天的所有反弹，这是空头趋势中最具杀伤力的 K 线形态之一。前期这里的反弹所有的努力被空头一天就全部抹杀，说明以太坊在这个底部区间震荡中的走势中，多头根本没有任何抵抗力。现在以太坊的买盘是严重不足，空头力量又处于在这一段震荡走势中的绝对主导地位。昨日这根大阴线的收线，不仅是强化了熊市中的震荡底部空头趋势，还说明了在当前这个近期的调整结构中，这一段从2400下跌的趋势又得到了确认和加速。前期的反弹只是作为超跌后的技术调整，空头现在来看的话，这一波势能远未达到释放完毕的迹象。那么对于今天的盘面来说，以太坊当前的操作只有在这个区间反弹卖出和反弹做空2个策略是顺势的，所以今天的关注点我们就放在这里2000到上方2100这个区间的波动中。如果是像前期这一轮走势一样形成了不断的缓跌，没有突发消息面的影响，那么这一轮的反弹高点持续在形成向下的走低，我们可以根据在这个区间形成持续的波动之后，后面收线阴线的具体形态找入空位置。稍后我会将具体的行情速报和点位发在我的分享群里。今天的分析就到这儿，下期见啦。